用数据论音乐，这里是有你爱音乐。说起内娱，人见人爱万人迷，王嘉尔一定是许多人心中的首选。综艺上他是社恐杀手快乐瀑布，音乐上他是没有炸不了的场，地上地下都要 respect 的黑炮烟嗓，舞蹈上他是荷尔蒙爆表，三代男团舞台制造机。今天我们 focus 乌里嘎嘎音乐，来一起用数据复盘下我们的歌手王嘉尔吧。歌手出道周年特辑之王嘉尔内地 solo 日期2017年8月26日，出道年限4年，偶像到音乐人的实力蜕变。Got my fresh pillow cakes on, feeling like a G6, got the game on, they option go me, ninja homie, just put the volume to ulla. Hey, get it!烟嗓撩人王嘉尔，低音分贝太抓耳。作为海外出道组三代男团有姓名的 Woolly Jackson， 自2014年出道后的短短3年间，就有10部常驻综艺在手，4部综艺主持，说成综艺梗王不为过。但手握综艺名场面，身为 PD 最爱气氛王，王嘉尔却从未忘记音乐初心。People recognize Jackson, funny character, that's in a lot of variety shows. They didn't even know I do music. At that point, I was just asking myself, is this what I really want? Maybe stop for a while. All the variety programs and reality TV shows, and then I should focus on my music side. That's when I got back to China and started everything. 没了酱油瓶歌曲库， Gaga solo 发歌风格显著，内地 solo 首支单曲 Pabilon 包揽词曲，彰显王嘉尔音乐人的企图心，同时也很好的打开了内地听众的关注度。单曲发表后，出演歌唱节目中国有嘻哈半决赛，与选手盖合唱 Pabilon 一曲，拿下了全场最高票。根据 TME 音乐云图显示， Pabilon 至今仍是王嘉尔近期收听热歌的 Top 5前列，是歌迷心中久经不衰常听常新的白月光，同时更是无数怀揣音乐热情后辈们的 cover 神选，迄今已经试出了4个翻唱版本。而纵观王嘉尔 solo 出道4年来，共发表过37首单曲，几乎均为 hip hop 风格。而仅以个人正式的18首单曲中，16首歌曲全部参与了词曲创作，也是见到了 Gaga 的音乐本性与坚持。辛勤的耕耘总能换来回报。根据 TME 音乐云图显示，王嘉尔的女性听众占比55.77%，男性听众占比44.23%。相较于原组合听众，女性占比超70%来看，王嘉尔日益平均的音乐受众，也能看出乌里嘉尔日益出圈，受到越来越多听众认可。而在听众年龄分布中，19至22岁、23至30岁的听众占比最多，为31.49%与35.33%，可见王嘉尔在90、95乃至00后中的超强人气与影响力。回顾王嘉尔的原创之路，风格显著，家世音乐逐渐成型，首张个人正规专辑 Mirrors Hip Hop 风格明显，同时更是合作了2位顶尖海外嘻哈歌手，此外的 Hip Hop 作品更是成绩瞩目。在腾讯音乐有你榜2019华语数字音乐年度报告中，王嘉尔的 Oxygen Red MK Circus 3首歌曲就获得年度说唱 Top 20前列，足以可见大众对于王嘉尔说唱音乐的认可度。Hip Hop 歌手王嘉尔逐渐立稳。这一风格也延续在于他人的合作曲中，纵观至今王嘉尔全22首正式音源合作单曲中， feat 歌曲占据11首，而这11首均包揽了 rap 词曲。在跨界突破上，王嘉尔喜欢通过与不同类型艺人合作，寻求更多音乐的新鲜感与可能性。拥有极好人缘的他，跟郑智薰、 Rain、 Cookie Man、 孟佳、王菲菲、谢霆锋等海内外艺人都进行过歌曲合作。 K-pop 大前辈亚洲天王 Rain 曾经谈及他与王嘉尔合作赞誉有加，曾用天才表扬过王嘉尔的创作实力。而他与美国嘻哈歌手 Cookie Man 合作的 Different Game 更是超越了音乐和文化的壁垒，在 iTunes 美区说唱榜单登顶。此外，烟嗓低音 rap 嘎味十足，全能完美与合作者们相得益彰。与前辈歌手合作歌曲，为前辈和王嘉尔双向吸引更多目光。以王嘉尔与袁娅维合作曲 Lucky Rain 为例，一方面 Lucky Rain 令袁娅维听众男性占比近60%的情况发展为女性听众占比近60%，另一方面为王嘉尔吸引了23岁以上受众。而在袁娅维近一年正式发表的合作曲中，与王嘉尔的合作曲更能在近期热度最高的歌曲第10的更有3首，其中更与老朋友 Boy Toy 合作，成为 Team One 制作人，稳定为 Gaga 的音乐风格保驾护航，也就不意外在众多 cover 舞台中，王嘉尔都能输出唱成 Gaga 歌曲，尤其是翻唱周杰伦经典曲目《安静》rap 填词和编曲，让歌曲更有当下 pop 风格。不仅获得周杰伦的手动点赞，从而登上热搜，还被周董发上推特为王嘉尔免费做自来水宣传。此后更被后辈时代少年团严浩翔再度 cover 翻唱版，这些无疑都是对王嘉尔翻唱能力的极高肯定。而另一首在梦想的声音经典之作，还有《该死的温柔》，跟
根据 TME 音乐云图显示，该死的温柔翻唱版成功吸引更多较原曲受众更年轻的听众，19至22岁的00后听众成为主要听众人群，翻唱舞台深入人心，甚至被范丞丞以为就是原唱，更被原作者连发2条微博夸赞。在内娱出道4年，从归国偶像修炼为人见人爱的全能音乐人，依靠的是谦虚勤奋的做事态度、高超的情商与对说唱音乐锲而不舍的坚持，让我们祝福嘎嘎下个4年创造更多好。